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您好，欢迎收看中嘉新闻，我是吴俊松。被列为危桥的基隆市区中二桥以及中三桥，在农历年后的第一个上班日同步封闭施工，在孝义路和爱义路侧的四个入口也会缩减车道开挖。基隆市政府公务处希望能够顺利在10月17号改建完成，也呼吁用路人在施工期间配合改道行驶。怪手在中山桥与爱义路口处开挖，车辆只能采 S 型绕过施工区域。而在中二桥部分，施工人员也架起围篱进行封闭，禁止车辆通过。在农历年后的第一个上班日，位于基隆市区的中二桥及中山桥同步封闭施工，进行围桥改建。现在在做中二中山桥的改建作业，那从今天开始就是2月7号起，已经将中二一桥同时做一个封闭动作，封闭改道的动作。所以现在从2月7号起，中二桥跟中山桥两座桥梁都无法通行了。那目前我们在持续在做桥梁的施工的前置作业，包含基桩的挖掘，那还有桥台工程。那预计整个工程在10月17号左右可以完成，所有的桥梁的改建作业。所以从即日起，就是2月7号到10月17号左右，那中二中三桥是没有办法开放通行的。除了桥梁本身，两座桥共四个路口也因为机桩施作占据一线车道，因此采 S 型方式开放汽机车通过，部分路段更出现塞车状况。公处方面除了加派义交人员疏导交通，也呼吁驾驶人在施工期间尽量避免行经爱义路与孝义路。那另外针对爱义跟孝义路的部分，因为要做机桩的工程的作业所需，所以会做一个 S 型的改道作业。那这段期间是呼吁往来的车辆尽量少走孝义跟爱义路，那尽量以周边的替代道路为通行的主要干道为优先处置。为了让当地民众能快速了解工程现况，基隆市长林佑昌特别指示公务处方面成立赖及时通报群组，邀请当地议员、里长及商家代表加入，每日固定回报工程进度，并回应地方民意，希望将工程的冲击降到最低。公务处方面预估，如果工程一切顺利，希望两座桥梁可以在10月17号改建完成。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想从新北汐止一路骑自行车到基隆吗？基隆市政府公务处宣布，从旧五堵隧道到暖暖八中社区八德桥的基隆河岸自行车串联第一阶段已经完成，接下来从八堵到暖江桥段新隆街右岸部分最快2月中旬动工，预计今年底可以完工，让整个基隆河岸自行车道全程贯通。出发！捕捉到野生市长。好，出发。好 ，Go。Go。啊，这好。去年五月，基隆市长林佑昌发起的北北基骑铁马拜妈祖活动，就是从旧五堵隧道一路骑到新北市。历经近一年，基隆市政府公务处方面宣布，从旧五堵隧道到暖暖八中社区八德桥的基隆河岸自行车串联第一阶段完工。全线多处断点已经全速贯通，民众可以一路从汐止骑到基隆八堵铁桥。我们现在呢，在去年积极的争取之下呢，那我们也跟第十河川局还有公路总局合作，那第十河川局也已经从旧五堵隧道呢，一路已经运用现有的防汛步道，一路串联到现有我们现在的八堵桥。好，那这个部分都可以接我们的环岛一号线，就是走我们那个远远路跟暖暖街，都可以接到我们环岛一号线。另外，整个基隆河岸自行车道最为困难的路段，从暖江桥沿新农街到定内吊桥段，也将在近期动工，预计年底完工。未来民众将可边骑车边欣赏基隆河独特的湖穴地形与鸟类生态风光。那后续呢？除了环岛一号线以外，我们还会市政府办理的，从过港路再经由暖江桥下方穿越，然后再经过新农街，一路接到定内吊桥，然后我们最后还可以接到我们那个
瑞芳的瑞庆桥，哦，来跟这个新北做一个串联。那这部分呢，我们预计在二月中会做一个开工，那我们在今年就会做一个完工，来做一个通车。基隆河畔的自行车道全长大概是十公里左右，那这个骑乘的时间，如果这个体力比较好的，原本车速比较快的，大概在30分钟到40分钟之内就可以骑完。哦，那其实整个基隆河畔的，像我们现在所站的位置，暖江桥下方的湖穴风景也都会非常漂亮。后续我们也会有相关的一些停留的一个看台，哦，还让这个基隆河谷的一个风景呢，能够呈现给各位。由于新农界一侧将采悬臂方式视作自行车道，因此施工时将暂时封闭一线车道，提醒驾驶人行经时配合一交人员指挥，放慢速度，小心行驶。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位在中山区后阿刷半山腰的静音禅寺荒废多年，却因为先前庙里面还有放置许多骨灰坛，引来不少好奇民众前往探险，还被封为基隆鬼庙，不但造成当地居民困扰，也成为治安死角。因此在基隆市政府相关单位和当地里长罗宇廷合作下，终于把骨灰坛移走。里长强调，希望减少来这里探险或做坏事的捣蛋鬼。位在中山区后阿刷半山腰的静音禅寺荒废多年，却因为先前庙里面还有放置许多骨灰坛，也引来不少好奇民众前往探险，还被封为基隆鬼庙，不但造成当地居民困扰，也成为治安死角。因此在基隆市政府相关单位和当地里长罗宇廷合作下，终于把骨灰坛移走。里长强调，希望减少来这里探险或做坏事的捣蛋鬼。其实他大家都说他是鬼庙啊，那其实在据我们所知，他根本没有就是闹鬼这样子的问题。对，那就是只是说我们那时候是希望就是说里面的先人可以得到安息，那在理事长的交办之下，然后大家努力，那就把里面的骨灰啊神像都做一个安置。那当然就是他对于治安的问题，因为他门户开放嘛，那又没有人在进出，那常常就是会有一些就是有毒瘾的人啊，或是有一些就是比较调皮的人就是跑进去里面，那当然就是对就是里内的治安就是会造成一些就是比较不便的问题跟危险问题这样子。对，其实就是外面还是很多人不知道，就是说我们都已经把就是骨灰瓮这边做一个处理了，那还是会有一些外地人啊就是会进来探险。那所以我们在想说，我们就是跟市政府已经很努力的把最棘手的问题处理掉了，那在这里我们也就是呼吁地主，就是说能针对环境的部分来做一下整理这样子。看到里长罗宇廷的努力，当地住户也都相当肯定，希望降低外来民众特别是年轻人的好奇心，到寺庙里面进行所谓鬼庙探险或做坏事，减少对当地民众的干扰和治安上的疑虑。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再带您来认识一位年轻的咖啡烘焙达人刘玉维，现年24岁，怀有一身冲咖啡的好技术，领有60张咖啡相关证照，甚至斥资百万重金买了咖啡界的劳斯莱斯，更在2019年参加 EIC 意大利咖啡师大赛，获得亚军殊荣。一起来看他的咖啡之路。吧台前飘出阵阵的咖啡香，年仅24岁的刘玉维一边煮咖啡，一边谈起他学习咖啡之路。毕业之后没什么事情可以做嘛，大家都会经历一个假期。那为了让自己有点事做，那时候想说学个咖啡，可是那时候刚开始接触的并不是烘焙，而是很多年轻人都喜欢的咖啡拉花，因为觉得能弄出一个雕花出来很漂亮很帅。可是那时候刚好早上的老师并不是钻研在拉花这块，而是烘豆，那边是说就跟他学习他擅长的领域，然后就开始接触这一块。学校毕业之后毫不犹豫直接选择咖啡作为人生第一志愿，每天埋入咖啡世界中，参加比赛加上自学经历，让他拥有60张咖啡证照，桌上这一张奖牌就是他2021年参加台湾国际咖啡交流协会全国咖啡大赛获得的殊荣。
除了我们熟知的世界级赛以外，它在台湾算是一个稍微多具有公正性的一个比赛，因为它会去局限住很多条件，去考验一个人可能无论是我比的冲煮赛或是杯测，就是我们对于咖啡的品名能不能分辨出差异，或是烘豆，他们也有烘豆赛，那他们都会请非常具有专业技术的评审去做评审团，去审核每一个选手他呈现出来的作品。工作室里这一台斥资百万元的烘豆机被称为咖啡界的劳斯莱斯，全台不到十台，从选豆到烘豆，刘宇伟说每颗豆子都是活的，要烘出好喝的豆子全凭他的感觉。薪资水平越来越好，我们的科技越来越进步，其实我们对于吃已经慢慢很讲究了，那我会更建议的是对于生活中的细节，可能在咀嚼食物用餐时可以更细嚼慢咽，那随着你每一次的咀嚼，味道会更加的释放，你就会更能了解这项味道是什么，那这样对于无论是品尝咖啡甚至是茶红酒，随着你每次咀嚼味道加深的记忆，你对于这些味道的联想就会越深刻。而这咖啡学习之路看似轻松，但其实刘宇伟花的比其他人更多的心力，透过舌尖去品尝不同的咖啡豆煮出来香气，一杯好咖啡令人一尝难忘。刘宇伟用心手冲每一杯咖啡，而他的咖啡哲学确实值得外人学习。其实我会喜欢把咖啡融入生活，因为它相较于亚洲来讲，它可能是一个西方传入的文化，可是它其实也可以是一个很生活化的饮品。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许多民众到庙里烧香拜拜，基隆慈云寺出现人潮。虽然因为疫情因素人潮比往年少一些，但是庙方配合防疫措施分散人潮，初四开始一连12天，慈云寺帮民众包文，每天4个场次，每场次限制100人。大年初一，基隆慈云寺内外人潮依旧，信徒实名制量测体温。啊，扫完记得酒精哦，那边有酒精哦，要消毒一下。今年受到疫情影响，慈云寺暂停提供抽签、广播等工具。虽然如此，但人潮依旧不减。当然都是跟家人点灯啊，都求平安顺心。今年疫情的关系还是要来念。对啊，对啊，因为都希望大家健康平安啊。今年啦、啊，慈云寺的信众哈、哦，跟往年哦，稍微少一点，但是还是很踊跃哈、哦。因为慈云寺来讲，对大家来这边春节期间来这边，都等于有那种回娘家的那种感觉哈、哦。那今年针对我们这个疫情啊，我们慈云寺啊，有依照中央的指示，有特别的几个特别的措施哈。第一个就是我们暂停提供那个供盘等于居歌不化了哈啊，还有这个宝杯哦，还有抽签啊。另外呢，我们有对于这个出入哈。出口入口也特别的有加强，那在消毒方面呢、啊、我们也都很做得很确实。庙方一切遵照防疫规范，大年初四开始替民众补运，每天4个场次，每场次限制100人。初四到15元宵节那边一共有12天的补运啊，这个本来我们今年哈，本来预考虑说要不要暂停，可是呢，因为信众的要求哈，因为他们已经习惯了，那所以说我们今年还是照常，但是呢，有特别就是说，限定场次、限定人数，那在此也特别呼吁呢，大家来补运的话，尽量不要挤在前面的哈，7点还有8点半那2个场次。那尽量到后面哦，10点还有11点的场次，这样子的话就不用跟大家挤在一起。庙方说一切配合中央防疫规范，希望民众春节拜拜也能够平安。记者黄少明就报道。
基隆慈云寺整年度的重要庆典包括了元宵节义文活动、文昌君圣诞、观世音菩萨圣诞、浴佛节及祭孔大典等，无不吸引众多信众前来。慈云寺对于重要庆典、祭祀活动及社会服务总是不遗余力的认真规划，也因此造就了今日历史悠久、信众众多、香火鼎盛的慈云寺。基隆市代表队去年在全运会上获得三金一银三铜，拿下六年来最佳成绩，其中三面金牌出自同一位选手邓宇文。全运会前曾经表示将送给金牌选手手机的基隆市议员童子伟实现承诺，赠送一支最新手机给邓宇文，鼓励他继续加油。而邓宇文也宣布将参加今年九月在大陆杭州举办的亚运会，希望能够为国争光。打开基隆市议员童子伟送的最新手机，代表基隆市在去年全运会勇夺三面金牌的邓宇文直呼好开心。很开心，对，因为之前不会有是得奖的时候不会有就是议员或是其他长官对加码送手机，所以这次可以收到最新的手机，所以就很开心。对童子伟来说，能有机会实现这项金牌承诺，更感到高兴。很高兴来到市立游泳池，然后来颁证我们的最新手机，来给我们的市游泳池的这个游泳的金牌选手邓宇文一支最新的手机。因为我们在我们全运会的出发前，我们就特别的来告诉选手说，为了鼓励选手努力的夺得奖牌，童子伟呢特别的这个加码一支 iPhone 手机，希望我们的选手在各个项目可以夺得金牌。那今天我们游泳选手邓宇文在全运会拿了三面金牌，所以我们今天来实现承诺，非常开心可以把手机送出去。网球国手退休的基隆市议员陈怡也说，体育选手的确需要鼓励。感谢童子伟议员在去年全运会的时候有承诺说，只要夺金的选手呢就一台最新的 iPhone 手机。那今天呢，童子伟议员呢有实现的承诺，然后来到游泳池，然后颁发这个最新的水蓝色的手机给我们的邓宇文选手，然后祝福邓宇文选手在人生的之后的归亚呢能事事顺心，也相当感谢他的家人的付出，还有苏教练的栽培。本身是体育馆技师邓明辉说，女儿为了重返泳池真的很努力，全家也都很支持女儿在游泳这条路上持续前进。因为 我的女儿小时候没有什么可以活动的地方，那因为刚好有这个泳池，然后他刚好那个学校有在体场啊，他又那时候有很有兴趣，所以我们家里就很支持他来这一块游泳。那觉得这个训练的过程有没有觉得？虽然训练是一定辛苦，可是尝到的甜果是胜利的。基隆市政府教育处方面表示，从2018年起投入亮点夺金计划，将夺金奖励金加倍，还有潜优选手培训计划，就希望协助基隆市体育选手在各个竞赛项目都能获得好成绩。我们将选手的奖励金、夺牌的奖励金从第一名15万提升加倍到30万。那另外呢，我们对于潜优选手的这个培训呢，我们也有一个潜优选手培训计划，希望对于潜优选手的这个训练过程里面都给予支持奖励。在教练指导下努力进行重训，邓宇文正为今年九月将在大陆杭州举办的亚洲运动会做准备，希望能持续在公开水域项目获得佳绩，为国争光。会想要参加亚运，所以今年也是第一届亚运办公开水域，所以我觉得就是很值得就是尝试一下。对，然后为了亚运就是有在提升自己的体能方面，还有重训的方面，因为我本身就是肌力比较不够，就是教练有在这方面加强。童子伟期盼透过赠送新手机为邓宇文加油打气，更希望借此抛砖引玉，未来能培育更多优秀的体育选手，为地方甚至为国争光。记者张其腾记者报道。
蓝的发亮的防滑地板，崭新的蓝框架，有着定安特色的 logo， 刚完工启用的篮球场让暖暖定内的民众多了一个运动以及展现球技的好地方。 Hello， 欢迎大家来到定安篮球场。蓝的发亮的防滑地板，崭新的篮架与篮框，有着定安特色的 logo， 刚完工启用的篮球场让暖暖定内的民众多了一个运动及展现球技的好地方。右昌市长其实上任以来其实都非常关心地方，而且鼓励大家能够走出户外来运动健身，尤其在这个疫情的当下，我们应该更要走出户外，不管是来篮球场打球运动，或是在篮球场周边来步行，其实都是非常有益身心的。庆祝新球场启用，定安里和定安社区发展协会举办暖暖杯定安3-3篮球赛，吸引了50队报名参赛，其中副议长林佩祥、暖暖区市议员林敏勋、王醒之，还有中正区市议员张浩瀚都组队参加，一展身手。民政处长王余森、暖暖区长蔡春堂也亲自到场参加，鼓励大家多运动。定安篮球场原本是一个积水，下雨天积水又会湿滑的场地，不仅是打篮球的朋友啊感觉到很危险，然后又坑洞，然后地面上啊那个地面破洞破损很严重，然后老人走的话也是会滑动，所以我们希望能够改善这个场子，是一个很安全的运动场子，然后借由领长在领长会议的时候提出来，那请议员，我们暖暖区的3位议员来赞助，来支持这个经费。那因为经费上的设计蛮庞大的，然后市政府啊、民政处也非常的支持我们这个场子的做改造，才有今天这个好的运动场所。那感谢我们的市政府跟3位议员共同来支持。那我们在1月16号呢，办理这个场子的重新启用活动，开球呢就有4议员跟市政府队一起来为我们开球。隔壁的溜冰场在社区理事长及志工们的布置下，夜晚好浪漫。这灯预计亮到元宵，欢迎民众来基隆河畔暖暖段运动，体验定安里的热情与温暖。记者蔡小军采访报道。101大楼以及象山都是台北市信义区著名的景点，而在信义路5段150巷象山脚下有一处象山公园，由旧有的3张犁靶场改建而成，区内有篮球场、溜冰场、凉亭以及共荣式儿童游具和土地公庙，更是台北树蛙的保育区，是一处适合遛小孩散步运动，结合民俗文化和生态保育的全龄化公园。在冬天难得的暖阳下出来活动筋骨是一件非常舒服的事。这处在象山脚下，周遭矗立着著名的101大楼以及豪宅区的象山公园，位在信义路5段150巷内。长方形状公园区占地大约4.2公顷，园区内花木扶疏，环公园步道更是喜欢散步、快走以及慢跑民众的最爱。而在亲子游戏区里面的共荣式游具，更成为爸爸妈妈以及阿公阿嬷遛小孩、遛金孙、增进亲子关系的好地点。年轻的妈妈非常肯定台北市政府规划维护出这处好公园。对，我觉得这边很棒，而且腹地很大，然后而且打扫很干净，又有干净的厕所，觉得市政府在这边做得很棒。然后这里啊，一年四季都有花可以赏，像现在樱花已经慢慢打开了，对。然后4月还有流苏花，那我觉得这里很漂亮。这个共荣公园啊，只要假日都会很多人在这附近坐，那我觉得很棒，是可以增进亲子关系。但是有一些像这个坏掉的话，要赶快维修，对，不然怕小朋友压到手会危险。觉得哪里最好玩？溜滑梯。真的？为什么溜滑梯最好玩？溜滑梯漂不漂亮？漂亮。所以你很喜欢来这里玩吗？很喜欢。象山公园由旧有的3张犁靶场改建而成，为了让民众了解过去历史，现场设置有旧有靶场的历史简介牌，以及保存靶场射击区落弹点的位置。园区内也设置有篮球场、溜冰场、凉亭以及运动器材等设施，方便民众休息及运动。
公园内还有一处香火鼎盛的福德正神土地公庙、三长庙、主祀福德正神、清水祖师爷和妈祖等，吸引相当多的信徒前来焚香膜拜，祈求健康平安。是每次都会过来吗？还是有空就过来绕一下？此外，象山公园更是台北树蛙的保育区，每年十月到隔年三月之间都是台北树蛙的活跃期，是台湾少数在冬天繁殖交配的蛙类。搭乘捷运从象山站二号出口一出来就是象山公园，非常方便，是一处适合遛小孩散步运动、结合民俗文化和生态保育的全龄化公园。记者吴俊松台北报道。中嘉新闻和轻松电台 FM96.9 联合播出，欢迎一起收听，感谢您收看中嘉新闻，我是吴俊松，再会。散播假消息好可怕，让我来带您看一起假消息的社会案件化。